错。我卡住它，关键盘给你调一调，可酸啊！这地方咔咔响，去年才注意这个。去年才注意，对，那你为啥突然间关注你这个问题了？在一块儿吃饭，人家说你吃啥呢？咔咔响，吃好东西呗，嘴是不是还有点歪呢？下颌都是歪的。还有啥不舒服啊？这个肩胛骨疼。这疼是吧？啊，这疼吗？疼，这疼吗？疼这是吧？啊，疼到哪儿？疼到这儿。不行，他这个是压到神经上，我就觉得不对。腿伸直。嗯。抽多吗？对，放松，放松。倒回去。对，放松。的。这会儿背疼吗？不疼。张，主动的张，主动的张，张嘴，可酸，我是压的地方啊，再张，张不动，合，是不是可酸这个地方？啊，下颌都偏了是吧？偏的可厉害，看整个斜的，这错了1厘米，用力很好，哎，这么多了，没有感到疼了吧？卡住它，关键盘给你调一调，哎，真好。对，再来啊，放松啊，1、2，对，很好，3、2、1，好，对，可酸啊。